往下钩织梅花花片，分为花心、花朵和方形部分。先钩织花朵，完成后钩织花心，并与花朵连接，最后挑花朵的对应位置钩织方形部分。单个花片有4个花朵，每个花朵的钩织方法都一样，只是配色稍有不同，期间需要进行连接。单个花朵采用环形起针，逆时针环转向外绕圈钩织，没有用到新针法，请看我演示。先钩织花朵，首先起针，这里起针及第一圈与雏菊花片第一圈相似，只是针数稍有不同，大家参考图纸将第一圈完成。完成后，接着钩第2圈，在任意短针上接线。然后立3针锁针起立，接着挑同一个短针位置钩织1针长针，3针锁针，继续在同一个位置钩1针引拔针固定。我将这几针看作一个花瓣，往下调短针位置钩织一个花瓣，先往左挑针目钩1针引拔针过渡，然后钩3针锁针，1针长针，3针锁针，再挑同一个位置钩1针引拔针固定。完成花瓣，后面继续分别调短针位置钩花瓣，这里钩花瓣之前都要先钩1针引拔针过渡。钩完最后一个花瓣，挑起始位置钩1针引拔针过渡，然后断线。线头藏到背面即可。这样一个花朵就钩织好了。接着钩第2个花朵，这里钩的过程中要与第1个花朵对应连接。先参考图纸钩完第1圈，完成后钩织第2圈。先在任意短针上接线，然后钩织花瓣，其中一个花瓣要与第1个花朵位置连接。连接花瓣的位置随意，我在第2个花瓣上开始连接，则先接线钩织第1个花瓣。
然后往左勾一针引拔针过渡，开始勾第二个花瓣，同时连接，先勾3针锁针，1针长针，然后拉大钩针上的线圈，抽出钩针，拿起第一个花朵，将其正面朝上，然后在正面穿入其中一个花瓣的长针针目位置，将之前放开的线圈勾出，这样就完成了连接。然后继续勾3针锁针，回到之前的第二个花瓣上勾1针引拔针，完成了第二个花瓣。往下不需要连接，按照之前花瓣的钩法对应钩织即可。大家将其完成。完成后钩织第3个花朵，钩朵过程中需要与第2个花朵进行连接，同样任意花瓣位置连接都可以。我仍然以第2个花瓣为例，再演示一次连接方法。先勾到第2个花瓣的长针位置，然后拉大线圈，抽出钩针，往下找到第2个花朵，找到之前连接花瓣的右侧，第2个花瓣位置，挑长针的针目进行连接，继续勾3针锁针，回到第2个花瓣上勾引拔针，完成了连接。剩余不连接对应钩织花瓣即可，大家将其完成。往下讲解第4个花朵的钩织，这里需要与第3个花朵和第1个花朵分别连接。这里按照钩织顺序，可以先与第3个花朵连接，之后再与第1个花朵连接。连接位置都是在之前连接花瓣的里侧第2个花瓣位置。连接完成后，最终形成这样的效果。靠里侧都剩余1个花瓣没有连接，这里连接的方法都一样，大家参考图纸将其完成即可。下面钩织花心，先环形起针，然后拉大钩针上的线圈，拿起花朵，与花朵里面的4个花瓣位置分别连接，先连接其中1个花瓣，同样挑长针位置入针，将放开的线圈勾出，接着勾1针锁针，回到起针位置，勾1针引拔针。此时完成了一次连接，继续连接下一个花瓣，拉大线圈，从长针位置入针，将线圈勾出，勾1针锁针，挑起针，勾1针引拔针，完成第2次连接。后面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连接剩余花瓣。
最后收线圈。然后断线。首尾线头可以在背面打死结稍固定。剩余的线头藏到花瓣背面就可以，这样花心就完成了，并且与花朵连接到了一起。往下钩织方形部分，找到花朵，在其中任意一个靠外侧的花瓣中，这里外侧没有连接的，共有5个花瓣，在第5个上挑长针针目接线。然后立3针锁针起立，对应钩1针长针，继续钩3针锁针，然后调左侧花瓣连接位置相邻的这个花瓣，挑长针针目钩1针引拔针，我将这里钩织的针法看作一个角，往下钩织9针锁针过渡，然后将锁针放于背面，往下挑同一个花朵第5个花瓣的位置，挑针目入针，钩1针引拔针，然后钩3针锁针，1针长针，3针锁针，在左侧连接位置相邻的花瓣上钩引拔针固定。此时完成了一个角，这里角之间为一个边，后面按照边与角的方法继续钩织。注意锁针都是放于后方。最后一个边的引拔针钩在开始接线的位置，然后断线。此时方形部分的第1圈就钩织好了。接着钩第2圈，在任意花朵朝外没有连接的3个花瓣上，挑居中花瓣的长针位置接线。立1针锁针起立，对应钩1针短针，
后面钩织5针锁针，然后挑上一圈长针的位置，钩织长针2针的枣形针，挑长针针目入针，后面钩2针锁针，同一个位置继续钩长针2针的枣形针，2针锁针，再钩长针2针的枣形针，后面钩5针锁针。往后大家参考图纸继续钩织即可，把剩余部分完成。最后在开始短针上紧拔，拉紧，不断线。第2圈完成。后面的第3到5圈钩织方法与雏菊花片最后几圈相同，只是针数稍有不同。第5圈时，部分位置需要进行边钩边连，连接方法与雏菊花片相同。这里无论连接一个边还是2个边，都是按照同样的连接方法进行连接即可。如果遇到在大花片侧边的下方连接时，开始的连接位置在前一个小花片连接结束的同一个洞眼进行连接，之后一直连接到大花片角的位置。这里遇到需要与2个大花片进行连接时，可以挑2个大花片的洞眼分别钩紧拔针连接，也可以同时挑起2个大花片的角位置，钩1针紧拔针进行连接，之后按照同样的方法连接到对应的位置就可以。这里连接的位置参考花片排布示意图，往下大家参考图纸，将梅花花片剩余部分钩织并连接完成。此时梅花花片就讲解完了。接下来讲解蜜蜂花片，分为蜜蜂和方形部分。先钩织蜜蜂部分，完成后围绕蜜蜂边缘对应位置钩织方形部分。这里花片有2种朝向，钩织方法一样，只是方形部分的针数位置稍有变化。先来钩织蜜蜂，分为主体、翅膀和触角。先钩织主体，钩的过程中需要换色，用到的新针法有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，请看我演示。先环形起针，然后立3针锁针起立，接着挑起针钩织9针长针，完成后核对一下针数，加上起立针共有10针，最后收线圈。在起立针上紧拔，稍微拉紧，然后钩织8针锁针，接着找到这8针中的倒数第6针，
挑这个锁针的辫子，上方一根线，钩一针不拉紧引拔针，接着钩2针锁针，然后与下方长针起立针的位置引拔，也就是在之前引拔穿入的这里，拉紧，接着将上方长针部分绕到线的右侧，然后立一针锁针起立，往下挑相邻这个锁针小洞，钩织一针短针，一针中长针，一针长针，一针长针，后面挑下一个锁针洞眼，钩织一针长针，同时需要换色，先钩织长针的未完成针，拿起需要换的颜色，预留一点线头，绕线钩出，完成这个长针，也完成了换色。接着使用换的颜色，挑同一个锁针洞眼，钩织3针长针，换下的线以及接线的短线头，边钩边藏进去。完成后，钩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，先钩3针锁针，接着挑下方边缘长针的针目靠前一根线，以及左侧的一根线，钩一针引拔针，完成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，同一个位置继续钩2针长针。完成后再钩一针长针，并换回之前的颜色。将换下的颜色预留一点线头剪断。往下继续挑同一个位置钩一针长针，注意藏线。往下挑相邻锁针洞眼，钩织一针长针，一针长针，一针中长针，一针短针，然后与起始的短针引拔，这里不需要拉紧引拔针，断线。所有线头藏到背面即可。此时蜜蜂的主体就钩织好了。往下钩织蜜蜂翅膀，用到一个新针法，3卷长针2针的枣形针。请看我演示。首先拿起主体，然后在主体其中一侧的中长针位置进行接线，挑针目入针。
然后立6针锁针起立。同一个位置钩织3卷长针2针的枣形针，先钩织3卷长针的未完成针，绕线3次，穿入，绕线钩出，然后绕线依次穿过前2个线圈，重复3次。这个就是3卷长针的未完成针，同一个位置再钩一个3卷长针的未完成针。最后绕线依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完成3卷长针2针的枣形针，接着钩6针锁针。挑同一个位置钩1针引拔针，不需要拉紧。此时一个翅膀就完成了，断线。线头从入针位置钩到背面。收尾线头在背面藏到织物里面即可。按照同样的方法，在对称的另一侧中长针上钩织一个翅膀就可以。方法一样，大家将其完成。下面钩织触角，先预留20厘米左右的线头，然后锁针起针，接着钩织6针锁针。拿起主体，然后找到主体1圈长针的位置，在相对居中的2针长针上，在右侧长针的针目入针，从左侧针目穿出，钩1针引拔针，然后继续钩6针锁针。断线。这样触角就钩织好了。这里触角需要等方形部分钩织完成后再进行缝合固定。此时密封的部分就讲解完了。往下钩织方形部分，找到密封尾部的狗牙，挑中心接线。然后立针锁针起立，对应钩1针短针，接着钩织12针锁针，然后找到翅膀的位置，挑这个枣形针左侧锁针的位置，挑锁针辫子，钩1针短针，后面钩12针锁针，然后找到主体顶端之前触角钩织引拔针的这里，在引拔针右上方长针针目上入针，钩1针短针，
继续钩12针锁针，挑下一个翅膀的位置，在藻形针针目入针，钩1针短针，12针锁针，挑开始的短针位置拧拔，拉紧。这里钩织完成后，大家稍微看一下翅膀是不是平整向上的状态，然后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调整在翅膀上钩织的短针的入针位置，只要钩完翅膀平整向上即可。此时第1圈就完成了，接着钩第2圈，从这一圈开始，两种朝向的针数稍有不同。先往左调锁针动眼，钩1针拧拔针带线。往下大家直接参考图纸钩织即可。后面的第3到4圈没有用到新的针法和方法，大家将其一起钩完。注意第4圈需要参考排布示意图进行连接，连接的针法与之前都一样。遇到需要与2个花片的位置同时连接时，同样可以分别钩拧拔针，也可以挑起一起钩拧拔针。后面遇到此类情况都可以这样钩织，并且蜜蜂花片一定要注意朝向，都是两朝里的状态。大家将其钩织完成。最后固定一下触角，将开始预留的长线头穿入缝针，将触角辫子纹理整齐的一面朝上，然后在上方的长针区域弯出半圆形弧度，然后挑辫子背面的一根线与长针大致对应的位置缝合。方法没有要求，牢固且美观即可。缝完一侧，将线带到另一侧，按照同样的方法凹出半圆形，然后缝合固定。完成后，将线从旁边长针的里面穿几针，另一个线头同样
在旁边长针里面勾过去。将2个线头放于背面，往回藏几针。2个线头打死结固定。剩余的线头可以剪掉，或者继续藏到织物里面。这样蜜蜂的触角就缝合好了。此时蜜蜂织片的钩织就讲解完了，到这里小花片部分就全部讲解完了。下面学习三角花片的钩织，方法与大花片2区相似，只是这里首尾不需要固定，采用环形起针，来回往返进行钩织。最后一行时需要边钩边连，没有用到新针法，请看我演示。先环形起针，然后立3针锁针起立，接着调起针钩织3针长针，2针锁针间隔，继续调起针钩4针长针，最后收线圈。此时第1行完成，继续钩第2行，先立3针锁针起立，翻转，往下挑下方边缘2个长针之间的缝隙，钩织3针长针，往下大家参考图纸钩织。最后的4针钩在边缘起立针和旁边长针的缝隙里。此时第2行完成，往后剩余行方法与第2行相似，大家直接参考图纸将其完成即可。注意部分行需要换色。最后一行连接时注意摆放好位置，将最后一行的正面朝上对应连接即可。这里都是连接2个侧边。连接方法与之前都一样，大家将其完成。此时三角花片的钩织就讲解完了。
完成了所有花片的钩织，最后花片连成了方形，往下围绕边缘进行毯子钩边。这里用到的新针法有长针4针的枣形针，长针5针的爆米花针，请看我演示。这里我用这个小样做演示，找到毯子任意一个拐角位置，在2个三角形之间的位置，挑边缘连接位置下方的缝隙，入针接线。立3针锁针起立，同一个位置对应钩1针长针，1针锁针，2针长针。这里为这一圈的一个角，往下钩织边的位置。这里边缘都是三角花片，分别挑三角花片的每行侧边1针，按照一行钩出3针短针的方法对应钩织。钩完这个三角花片区域，往下是大花片的锁针洞眼，挑洞眼钩织3针短针。后面三角区域都是挑每行侧边一行钩出3针短针，遇到大小花片的锁针洞眼，都是挑洞眼钩织3针短针。这就是边的钩织方法。遇到角的位置，也就是2个三角形花片拼接的位置，在之间挑缝隙入针，钩织2针长针、1针锁针和2针长针即可。往后大家按照边与角的方法继续钩织剩余部分。最后在起地针顶端拧拔，拉紧，断线。这样第1圈的方法就讲解完了。接着钩第2圈，这一圈都是钩织短针，边的位置一一对应钩织，角的位置分别挑长针针目和锁针洞眼，1针对应1针钩织。大家将这一圈钩好，钩完需要断线。完成后钩织第3圈，找到上一圈拐角5个短针的位置，也就是在长针上方钩织的这里，在这5针中的第1针上接线。然后立3针锁针起立，往下钩织长针4针的枣形针，先在接线的位置
钩织2个长针的未完成针。接着再挑第5针的位置，钩织2针长针的未完成针。最后绕线，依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完成长针4针的枣形针，往下钩织4针锁针，然后挑这个枣形针左侧边缘的入针位置，也就是这2个未完成针的入针位置，钩1针不拉紧引拔针，接着钩织5针锁针过渡，然后往左跳过4针短针，挑下一针钩1针长针，2针锁针过渡，下方跳过2针，往下钩织长针5针的爆米花针，后面我简称爆米花针。先挑同一个位置钩织5针长针，接着拉大线圈，抽出钩针，从这5针中的第1针针目穿入，在穿入之前放开的线圈将其勾出，钩1针锁针固定，完成爆米花针，继续钩2针锁针过渡，然后跳过2针，对应钩1针长针，后面钩5针锁针过渡。我将左右5针锁针及之间看作一组花样衣，往下跳过4针短针，然后挑下一针钩1针不拉紧引拔针，继续钩3针锁针，然后挑引拔针的同一个入针位置和左侧第4针的位置，钩织长针4针的枣形针。先挑引拔针的入针位置，钩织2个长针的未完成针，再挑第4针位置，钩织2个长针未完成针，最后绕线，依次穿过钩针上的线圈，完成长针4针的枣形针，接着钩4针锁针，再挑枣形针左侧的入针位置，钩不拉紧引拔针。我将左右不拉紧引拔针及之间看作一组花样2，往后就是交替钩织花样1和花样2。这里拐角的位置正好是钩花样2，如果大家钩到下一个拐角前还剩几针时，如果按规律拐角位置不是钩织花样2，可以调整一下前面花样里跳过的短针数，只要保证拐角的5针正好是钩织花样2即可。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钩织剩余部分。
钩完最后的5针锁针，再开始特殊藻形针的入针位置拧拔，然后断线。此时第3圈就讲解完了。往下钩织第4圈，找到拐角花样2，在藻形针针目左侧的一针锁针上进行接线，调锁针辫子入针。立3针锁针起立，对应钩一个长针2针的藻形针。完成后，将起立针和这个藻形针看作一个特殊的长针3针的藻形针，后面钩织12针锁针。然后挑下方同一个位置钩织长针3针的藻形针。后面钩织5针锁针过渡，然后挑爆米花针右侧的锁针洞眼，钩织一个爆米花针。接着钩2针锁针过渡，再挑爆米花针左侧的锁针洞眼，钩织一个爆米花针。然后钩5针锁针过渡，后面在花样2的位置调藻形针针目左侧的一针锁针，钩织一个长针3针的藻形针。12针锁针，和一个长针3针的藻形针。越到花样1的位置，先钩织5针锁针过渡，然后挑爆米花针左右的洞眼，分别钩一个爆米花针，之间间隔2针锁针。之后继续钩5针锁针，
后面按照这样的方法或者参考图纸将剩余部分勾完。勾完最后5针锁针，再开始特殊藻形针的针目上紧拔，也就是起立针左侧的这个针目，并拉紧。此时第4圈就完成了，往下钩织第5圈，往左先调锁针动眼，钩1针紧拔针带线，然后立3针锁针起立，接着挑同一个锁针动眼，钩织6针长针，3针锁针和7针长针，完成后往下调5针锁针的大洞，钩1针短针，3针锁针间隔，接着挑爆米花针的位置，在这个爆米花右侧这个洞眼里钩1针长针，2针锁针间隔，往左挑锁针洞眼，钩1个爆米花针，接着钩2针锁针间隔，然后调左侧这个爆米花针，左上方锁针的位置钩1针长针，后面钩3针锁针间隔，然后调左侧锁针大洞，钩1针短针，往后遇到12针锁针的洞眼，对应钩织7针长针，3针锁针和7针长针，遇到爆米花针及左右的洞眼，先挑5针锁针的大洞，钩1针短针，3针锁针，再挑第一个爆米花针右侧的洞眼位置，钩1针长针，2针锁针，挑爆米花针之间的锁针洞眼，钩1个爆米花针，
2针锁针，左侧爆米花针位置调锁针位置，调左上方锁针的辫子钩1针长针，然后继续钩3针锁针，再调5针锁针的洞眼钩1针短针，往后按照这样的方法继续钩织。最后在起立针上拧拔、拉紧、断线。第5圈就讲解完了。最后钩织第6圈，在上一圈起立针位置上接线，然后立2针锁针起立，往下分别挑长针针目一对应钩中长针，钩完锁针前的这个长针位置，继续在这个中长针上钩一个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。这里拧拔针挑针目靠前的1根线和左侧的2根线入针钩织。接着挑相邻锁针洞眼，按照1针长针、1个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，重复钩5次。完成后，往下继续挑长针针目一对应钩中长针，钩完长针区，往下调锁针洞眼，钩织2针短针。下一个洞眼钩1针短针，往下挑爆米花针的正上方中间的位置，在这里钩织4针长针，每个长针上方都钩一个锁针3针的狗牙拉针。完成后，继续调左侧锁针洞眼，钩1针短针，相邻洞眼钩2针短针。后面钩织方法与之前相同，往下大家参考图纸，结合前面，将剩余部分钩完即可。最后完成
在起立针顶端拧拔，拧拔针拉不拉紧都可以，然后断线并缠线即可。大家将其钩完。此时第6圈的钩织就讲解完了，这样毯子的钩边就全部讲解完了。如果完成后的毯子不太平整，可以用熨斗在反面熨烫一下。到这里，整个毯子的制作就全部讲解结束了。如果大家在编织过程中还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可以与我们的客服联系。苏苏姐家，一针一线，享受生活乐趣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